反正他都不能走掉，只要自由，他都不会理会我的感受。黑到无路可走，不如就放开手。抖音。抖音。我穿过所有浪漫银河，所有城市烟火，只为在你心头降落。抖音。吹海边的风，弥漫在夜空，这风情万种。抖音。还是我想你，特别是晚上拨不通电话，我敢睡觉。为什么关机又关机？对不起，请关机。我漫无目的，我总是力不从心。这次又关机又关机，我焦急想过也放弃。要跑吧要吧，电话还要不要他？抖音。做人要潇洒一点。啊耶！抖音。你看起来营养不良，我建议你吃掉我。模糊的城市，一座模糊的夜景，模糊的雨点落在不知名街。抖音。 I'm Cat, international spy. 抖音。少数的人知道该怎么走，超过一半的只会点着头。抖音。 I've been dancing in my room, swaying my feet, trying to get you love and a kiss on the cheek. Cotton candy skies like I'm stuck in a dream, and I've been feeling blue. 抖音。